前只在课本上看过的，这次就真的是亲眼来看啦。不得不说，这碗甜品真的是，这一路上有很多家伴手礼店，很多都有退税服务，但是至少要。大家好，今天参加一日旅行团，同样一大早就来搭车了，路过马来西亚的高速公路休息站，来看看里面长什么样子。只能说还是偏简陋一点，外面有小摊贩在卖各种零食饮料。出门郊游怎么可以少了零食点心呢？ San Balbalis， 这应该算马来西亚的国民面包吧。面包本体松松软软的，内馅咸甜带点微辣，小小一个但却用料十足，这样一个马币1.6，如果可以带回台湾，我肯定塞满整个行李箱。来马来西亚怎么可以不喝美露呢？可惜马来西亚的美露都偏甜，我个人没有很爱。全世界都在吃的薯片先生，台湾只有卖罐装版的，在便利商店看到有袋装的，马上手刀买下啦。果然洋芋片就是要吃新鲜切片的才好吃。从吉隆坡开差不多2个多小时，终于到马六甲了。道路两旁都是漂亮的房子。第一个景点是马六甲圣彼得教堂，因为是热门景点，所以教堂里面蛮多人的，里面的座位好多。四周虽然挤满了人，但却不觉得吵杂。这里有古迹庄严又宁静的氛围。今天是初一，教会好像有办活动的样子，有免费的茶水、蛋糕和橘子可以拿。前往马六甲的另一区，路上还看到了一整排的彩虹小屋。来到马六甲的城市广场，这里有全马六甲最著名的荷兰红屋。以前只在课本上看过的，这次就真的是亲眼来看啦。因为这里曾经是荷兰殖民地，因此街上随处都有各种荷兰的装饰。马六甲钟楼，这也是马六甲的一个著名地标。但值得一提的是，它跟红楼并不是同一时期建造的，而是在1886年，一位华侨慈善家陈若璟为了纪念其父亲的陈明水所建的。一直到现在，这座百年老钟有每天尽责的报时。来基督堂里面看看，这里虽然是名胜古但是不用门票的。马来西亚是穆斯林世界，但对于其他的宗教仍相当的宽容开放。这座教堂自1753年建立，是马来西亚最古老却仍在开放的基督教教堂。接着继续在这附近溜达，今天的天气真的好得不得了。这是马六甲的传统服饰，叫做娘惹卡巴雅，每一件的色彩都非常斑斓鲜艳。Church of Francis Xavier Malak 现在正在整修中，天气很热，鸽子都直接在喷水池旁边消暑。
六甲盒。现在这条河已经没有在做水月贸易了，改做观光用途居多。麻六甲的彩虹小屋，口渴了买一瓶芬达来喝，然后发现它喝起来跟台湾一模一样。接着爬一段小山路，现在来到圣保罗堂。圣保罗堂坐落在圣保罗山上，最初是十六世纪由殖民贵族所建造的，是早期天主教传教活动的中心。后来有其他新教堂后，该教堂逐渐被荒废，到现在就只剩下这废弃的教堂遗址。不过里面还是有保存相对完好的墓碑，以及刻有拉丁文的石碑。这座塔是后来新建的，这些砖头里面好像有含铁，都红红的。现在这里叫做海摩沙堡，是麻六甲有名的历史谷，最初是由葡萄牙人建造，用来抵御外敌的一个军事堡垒，后来被拆到圣这样，当作一个代表麻六甲历史的遗迹。遗迹外面还有一个广场可以逛，广场环境非常的整齐前进，四周还有各式各样的荷兰式建筑。这次一日游的行程是有含一顿午餐，来看看今天中午吃什么。这次是吃中式和菜，神奇的是这家餐厅居然没有那种可以转的圆盘。午餐大致上就是一些家常菜，鸡肉好像是叫做娘惹咖喱鸡，也像 Lexa 的味道，吃起来还蛮特别的。这个甜点叫做 Jerry Sando， 是马来西亚特有的一种甜点冰品，主要就是那个绿色的粉条，再淋上椰汁和糖水。不得不说这碗甜品真的是没开玩笑，这比珍珠奶茶全糖还要甜。坐我旁边的台湾大叔吃两口就直接放弃了。马来西亚这边都吃这么甜的吗？吃完午餐后接着前往唐人街，一路上都看到熟悉的中文就知道自己到了。马六甲这边的唐人街叫做机场街，好像是从闽南语的街场同音过来的。因为现在是过年期间，街上都是各种的春节装饰，主街道塞满了人，导游领我们从另一条路进去。这条街道好多庙宇，而且不只是中国式的庙，连教堂跟清真寺都有。今天是初一，所以大家都来拜拜了。甘榜吉宁清真寺，一般清真寺屋顶都是圆圆的，但这座的是一个四方金字塔形状，某种意义上也是一种文化融合的象征。麻六甲印度庙，回到主干道，这边就比较多商店了。这条路两旁都有卖这边的名产娘惹糕，吃起来软糯香甜，大家有来也可以试试看。发现蜜雪冰城，接着来买伴手礼。麻六甲最有名的白咖啡、榴莲饼，还有各式各样的伴手礼零食，价格都不会说很贵。这一路上有很多家伴手礼店，很多都有退税服务，
但是至少要满300马币。建议先多看几家，最后集中在同一家买。有些店还有试吃服务。最后再来看看麻六甲河，在河的旁边总是会有像这种人力车的服务。这次来麻六甲感觉蛮喜欢的，天气虽然炎热，但有风就感觉蛮舒服的。而且街道都很前进，物价也不高，真的是我3年内会想要再来的地方呢。回程经过双子星塔，希望你还喜欢这次的影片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